虚弱的女人只是咳嗽了一声，脑袋就掉了下来，然后不断的伸长着脖子，就看到了因害怕躲在角落的男孩。女人不甘心的一直追着男孩，吓得男孩差点尿湿了尿不湿。就这样，女人仍然没有放弃，围着男孩不断缠绕着他，很快就把男孩绑在了脖子中间。而这时，男孩背后的窗户上出现了一道影子，伸出了长长的舌头，紧接着窗纸上长出无数眼睛，越来越多都死死的盯着男孩，看得密集恐惧症都要犯了。男孩更加害怕，使出吃奶的力气挣脱脖子的束缚，然后向着屋外跑去。但当男孩推开大门后，一只巨大的人脸出现在前方，只见这樱桃小嘴轻轻一吸，男孩和长脖女就要被巨脸吸进嘴里，两人只能奋力抵抗着。接着巨脸又吹出一口气，那大风差点把女人的裙子吹开，而男孩则被大风吹出房间，掉落进山中。虽然惊险异常，但好在男孩没有受伤。已经吓坏的男孩不敢多待，向着大路边的车站跑去，正好赶上了最后一班车。司机停车让男孩上来，以为终于安全的男孩不断感谢着司机，可这辆车除了男孩再没有任何乘客。很快汽车驶进隧道，一双黑漆漆的手趴在了车窗外，男孩扭头就看到一位老人趴在车窗上，接着风火轮也飞到车窗旁。男孩本想躲在另一边，没想到那边的人更多，那长相也是千奇百怪，让人不禁感叹大自然的神奇。男孩还没害怕的喊出声，这一切就消失了。原来是车子驶出了隧道，所以一切又恢复了原状。那看到这里，你还敢晚上一个人出门走夜路吗？